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明的。今天介绍的这个真的是个老毒物，稍微花了一点时间才排毒，又是一款换了别人皮再换了名字，也是最近可能你广告会被推送的游戏，还标榜全球最火手游，很有中国味的标题《剑与魔龙》。开发商是西瓜互娱，最早的版本上架于2018年，原本是叫做多兰大陆，后来改名为龙之法则，这次又改名来台了。台湾的代理是魔方数位。欸，怎么又有你的局？如果不知道的观众可以去点右上方的神木了解一下。但不管了，我们继续试玩环节。今天的影片做到这边，打开游戏的一瞬间真的很想删除了，有点不太妙。我们继续试玩，玩家可以选择四种职业，但目前台湾公布的版本只有三种职业，不知道是不是版本的差异或者网站还没有完善。真正进到游戏里面，正如我所预料，果然满满的古早味啊，已经刷新我近期玩游戏的下限了，真的是太古董级的画风了。我是无法理解啦，这游戏还能重生代理的原因，是不能选一款比较新的游戏吗？还是要反其道而行？玩法上也是放置一条龙，还有自动卖装的功能，真是贴心啊。而这打怪，懂的都懂。这人物模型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吐槽了，应该是种超现实风格，肯定是20年前的产物了。搭配满满的氪金礼包 VIP， 很明显是卷钱割草用，真的也是低成本高报酬的模范了。我有钱出资给你，拿去吃大餐不好吗？结论，这还要我下评语吗？一刀999 VIP 666，别浪费时间了，没玩就别玩了。如果不小心下载，请果断删除就好，不如看个影片好好过一天吧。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我是冰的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